玩足球走地时，总被实时数据绕晕，想精准判断大小球却看不懂复杂。欧培别再靠感觉盲猜，这款足球分析软件专为解决这些痛点设计，以大数据为核心，把专业分析变得简单易懂，成为走地玩家的实用助手。它的核心优势在于大数据预测能力背后整合了全球主流赛事的多维数据，再结合实时走地中的动态信息，构建起精准的预测模型。针对大小球玩法，系统会自动运算进球概率，不再是模糊的可能进球，而是用数据支撑的趋势判断，让新手也能快速 get 核心逻辑。实时分析功能更是贴合走地场景需求。打开软件，欧培波动、大小球盘口变动、水位涨跌等关键数据实时同步更新，速度快至毫秒级。更贴心的是，所有数据都整合在专属监控日志中，并用不同颜色清晰标注，没有晦涩术语，也无需解读复杂图表。监控日志按时间顺序实时刷新，每一条变动都一目了然，哪怕是刚接触走地的玩家，只需扫一眼日志中的颜色标记和通俗注解，就能快速摸清局势走向，轻松判断大小球趋势与欧培动态，完全不用为看不懂数据而发愁。无论是追走地中的进球时机，还是判断大小球的最终走向，这款软件都能提供清晰指引。它不搞玄学推测，每一次分析都源于大数据运算，既保留了专业度，又做到了简单易懂。有了它，走地不再是靠运气的博弈，而是有数据支撑的稳健决策，帮你轻松跟上比赛节奏，精准把握大小球与欧培中的盈利机会。